欢迎收看关键时刻。我们在上一段已经谈到是现在的四方联盟已经不是一个松散的组织，也不是一个名义上的一个结合。特别是我们在讲针对疫苗这件事情，谁提供技术，谁提供资金，谁来生产，谁来运送，没有想到4个国家各有分工。可怕的是，他们是由国家元首亲自出面，在国家元首的高度上，在战略、在战术、在执行层面上，竟然弄得滴水不漏。而且虽然整篇没有谈到中国2个字，但是他所有的政策的主张，所有的攻击的对象都剑指中国，而这样的一个动作，当然让韩国吓死了。所以我们看到韩国最近我们讲文在寅的亲信就在国会山庄报纸就提到说，韩国寻求能够加入这个四方联盟之中，而韩国的朝鲜日报也特别强调，韩国应该要参与 QUAD 的4个理由，代表朝野都认为，对于韩国的未来，对于韩国的最大利益，一定要跟四方联盟绑得紧紧的在一起。但问题是，你要进来就进来吗？在这个过程里面，美国已经丢出你要付的投名状，你要付的代价，而就是你必须要再去强化你的萨德系统。我们知道，当时韩国在设萨德系统的时候，已经跟中国闹得不可开交。如果这个时候他做还是不做？如果你做了，你跟中国一定会剑拔弩张，你一定会失去中国的市场。但如果你不做的话，你就会跟整个美国为主的四方联盟渐行渐远。不管怎么样，对韩国来说，可能都是非常可怕的选择。好，这段里面，资深媒体人王瑞德也加入讨论。瑞德你好，大家好。我们刚才讲的是四方联盟里面，它已经是一个实质的组织了，没错，它已经有明确的分工了。对，而在这个明确分工里面，大家发现四方联盟的可怕的时候，现在有2个国家非常紧张，有2个国家非常焦虑。第一个就是韩国，韩国一直在兜切豆腐两面光，现在他急着要加入了整个QUAD系统，但他进得去吗？他敢去甘冒天下之大不讳去强化的萨德系统吗？另外是李显龙，对，我们知道新加坡也希望2不得罪，但现在你可以看出来，李显龙他的焦虑到了爆炸极点了。没错，3月12号美日印澳4国元首会谈之后，展现了一个最后的这个决心，什么？我们疫苗如果都做得到，分工这么细，而且所有的政策决策都出来的时候，其他科技可不可以？经济可不可以？很多合作可不可以做到？都可以做到的时候，于是大家看到了这4个国家的决心，所以这时候有2个国家非常的担心，一个就是韩国。韩国呢，我们知道前一阵子呢，文在寅还在犹豫不定的时候，他现在已经没有犹豫的这个目光了。文在寅这一阵子呢，他还这个试探风声，他就从他们政策小组的成员一个人就投出到美国的国会山庄报。他说什么呢？他说，我们现在韩国也想加入所谓的四方同盟的这个会议里面，我们可以加入呢。他说我们可以表明对美韩同盟的这个承诺啊，美韩同盟承诺，他重新把你这个时候说你是美韩同盟了。过去这个美韩同盟他们都想要淡化，现在就说美韩同盟这件事情重新把它强化。另外一个，连韩国的主流媒体，你看朝鲜日报就说什么韩国应该参加所谓美日印澳的4个理由，他讲得非常明白嘛。你看他甚至还有图说，你看美国啦、日本啦，然后这个澳洲啦，还有这个印度，还把4方这样弄个菱形这样一个状况。他说不加入不行啊。他说因为这4个国家对全世界的影响力非常大。他甚至最后下了一个结论是什么？放弃杠杆是自我屈服啊！不要因为害怕中国的反对和报复而选择屈从和隶属啊！我们应该建立从美日印澳4个国家层面共同应对的这个体制啊！所以他讲得很白，曹一讲这么白，对，所以我不可以自找屈从，我不可以害怕中国的反对跟报复，对，但害怕中国的反对跟报复不是韩国人最怕的。对，你看他讲的非常多，要用杠杆嘛，你就用这4个国家去对付中国嘛，那你不要怕中国啊。那事实上问题是，他讲这个刚好恰恰就是文在寅最害怕的。那文在寅从2016年开始的时候，他上台之后，就因为萨德系统搞得他灰头土脸的一个状况嘛。但现在美军已经清楚讲的他说我现在要大幅强化韩国跟美国导弹拦截网，这就是萨德系统，也就是当你现在。韩国表示，我想要加入萨德系统，你连你的民间的最大 boss 也说，你不要屈从跟担心他的报复。结果美国马上丢出来，你要进来是吗？那你就要大幅加强韩美的导弹拦截网。没错，事实上你要加入 ，OK， 美国要测试你是不是真心的，你要做个样子或者做个这个决定给我看。这个决定来说的话，这几天
韩国就要做决定。这个决定是什么东西呢？美军司令说得非常明白，我们今年要加强这个所谓美韩的导弹的这个拦截网，这个就是对文在寅的一个逼宫。文在寅你决定了什么就是这样。好，他们具体的范围是这样，因为我们知道萨德系统布置了之后，让中国跳脚，对不对？结果没想到美国就说，我们今年不只要持续布置萨德，我们还要增强。它有3个步骤。第一个步骤，把它这个，因为我们萨德原本是摆在韩国的这个基地里面，对，这个基地只能够在这个地方发射。我们未来用无线遥控，虽然我们可以把它移到别的地方去，我们可以任意移动到美军的任何的基地都可以。那这个就整个让更难锁定了，对，那更让萨德的更难锁定。第二个是什么？我们知道目前有所谓的这个，因为萨德是所谓远程的这个 X 波段雷达，对不对？但是韩国这个地方有部署所谓爱国者飞弹，我们的爱国者飞弹是比较短程，100，它的雷达大概100到200公里左右，对。他就说我们把这2个雷达结合在一起，也就是说用萨德的这个所谓大范围的搜索之后呢，我们可以更快让爱国者飞弹有反应，所以2个要结合在一起。那第3个是什么？把拦截的高度，那再把它做出来，做出个区隔，就是萨德跟爱国者的互相联动，在高度什么时候要打什么飞弹，我们可以完全变成这个单一炮台。所以总的来说，他说我们要把萨德提升，而且他们还说什么？我们准备把目前韩国所有的这个包武器系统跟美军做进一步的整合。所以他告诉你什么？我不但没有想要放弃萨德系统，美国是要你加强萨德系统的布置，甚至把你纳入美国导弹系统的一环里面。所以美军，也就是美国，根本把萨德系统当成你的投名状。你想要跟我美国签进，现在不可能在刀切豆腐两面光了。在美国跟中国之间，你必须要做一个选择，而这个选择，它的标的就是萨德系统。对，为什么我们说是萨德系统？我跟你讲。2017年那时候文在寅上台的时候，他被萨德系统搞得灰头土脸。他想改善跟中国的关系的时候，他当时为了要争取中国的信任，他提出了一个叫做3不原则。3不原则，因为3不原则之后，你看他3不原则什么？南韩不参加美国的导弹防御体系，那不追加部署萨德系统，不加入美日韩的这个军事同盟。宝姐，他请问美军要他破坏2个协定，一个就是你加入美军的导弹防御系统，第二个你要追加萨德系统。所以他的3不原则完全破坏之后，这是什么？因为这样子的时候，所以文在寅跟习近平最后，因为他3步骤推出来之后，所以他们2个有见面哦。他后来还去中国大陆访问哦。这是因为你有这3不原则出来之后，中国才愿意让你来访问哦。搞了半天，文在寅对中国的退让这么大，对，用国家大统领的身份来做保证，对，我不参加美国的导弹防御系统，不追加萨德系统，不参加韩日美的军事，难怪他在这个上面，韩美日的军事联盟上，他选择直接跟日本对干，对，因为我跟你日本对干，就向中国表态，是没有军事同盟了。所以他过去几年所作所为都是在跟中国交心嘛。我萨德我也不追加，我跟美国渐行渐远。但是问题是美日印闹形成的时候，这个局势完全逆转。我过去想要靠中国，现在不可能嘛。那不可能的时候，所以美国就逼你。美国当然不是省油的灯嘛。美国要你文在寅把你过去的承诺当我的面吞下去。对，因为这是中国跟韩国之后关系能够改善一个非常重要的3不原则。那这3不原则你完全破坏之后，请问你文在寅，你在中国大陆面前，你还有什么话可以讲？没了，没话可以讲的时候，文在寅，请问你要选哪一边？如果你们同意这个，所以我为什么说这个礼拜会非常重要？因为这个礼拜紧接下来的时候，大家不要忘记哦，这个美国的这个所谓的国务卿布林肯跟他们的国防部长访问完日本之后，准备到韩国去。对，韩国之后会不会问到这个问题？会。问到这个问题之后，就是对文在寅的逼宫。你如果同意了之后呢，告诉你什么？你文在寅的3不原则破坏。中国跟韩国的关系从此回不去之后，文在寅就已经做了最后的决定了。除了文在寅以外，现在美国看起来压力也丢在李显龙上面。李显龙最近很妙，对，他不但接受访问，他才讲说，我还是不想选边。可是他在讲他不想选边的时候，又不但讲中国，你再这样干下去不行啊！没错，事实上李显龙压力也非常大。为什么？因为事实上美国一定要你选边嘛。韩国选边之后，下一个大家观察的重点就是李显龙。好，李显龙就说：“我们目前不愿意选边，但是我认为对中国现在走的路，还有对他们是否有利，外界存在非常大的不确定和忧虑。我认为这个方向是不符合中国的利益，所以他没有点名批判中国大陆。所以呢，你的意思是什么？他其实现在也知道说，这个中国大陆这个路呢，显然是不对的路。但是呢，因为
为新加坡跟中国大陆的外贸关系、经贸关系太过良好，所以他现在还是另外一个学文在寅的所谓经济靠中国，然后这个所谓军事想要靠美国，他现在还不想选边。但是我认为呢，美国接下来不会让他有这个空间。为什么呢？因为事实上现在整个东协的国家都已经开始慢慢的倒向了美国，东协在转了。对，为什么？因为我们这一讲，美国这次四方会谈里面，我的疫苗主要输出国，我就在给东协，是，也就是我四方联盟跟中国的第一个拔河的地点就在东协，你到底你要用美国的疫苗还是中国的疫苗？对，事实上现在整个这个疫情的关系来说的话，整个美国的，你看，这是美国输往这是全世界国家输往美国他们相关的这个所谓的集装箱，我们叫货柜。你看货柜的话，你看这个中国的份额是开始往下降，但是你可以看东协的这个份额是开始往上升，所以告诉你什么？美国现在呢，在这个跟中国打这个贸易战之后呢，中国的这个来货量大幅减少，取代的就是东协。所以东协这些国家，他会不会看到商机？当然会。那我的敌人是谁？中国大陆嘛。好，那除了这个之外，你看这个是读卖新闻说的，美日印澳这四个国家要跟东协互享所谓的供应链的这个资料网啊。也就是说，这是什么意思呢？资料链供应网。对，什么意思呢？譬如说，你看，我们假设这个日本在东协有非常多的这个汽车供应链，对不对？我在泰国有工厂，在全这个地方都有工厂，对不对？我可以跟所有的大家一起 share。我现在 Toyota， 我现在这个所谓铃木汽车，我需要什么东西，我可以优先跟东协这些国家说，我需要什么。那需要什么时候，你就可以先卖给我，我 share 这些这个市场的资讯给你，那你要不要？当然你要嘛。所以你看，现在还说什么？我们要针对这个日本产精神，就是说我们要加强跟印度还有美日这个印度、澳洲还有东协之间的供应链。所以现在整个说什么？就是我用经济力去绑住这些东协的国家嘛。那绑住东协国家，你知道？这个时候呢，这个民调就开始出现一个稍微逆转的这个状况。好，这是新加坡智库他发表了一个叫做2021年的这个东亚态势的报告里面，他就写，如果真的要被迫选边的时候，请问你要选哪一边？好，我们看这是2020年的，他每年都做选。2020年的时候，你看中国是红色，那美国是蓝色。那做红色的时候，你看辽国、汶莱、缅甸啊，包括马来西亚、柬埔寨、泰国、印尼10个国家里面有7个国家选择跟中国，只有3个国家越南、菲律宾跟新加坡选择是在这个美国这边。但是到2021年1年之后再调查之后，情况完全整个大逆转。你可以看现在中国只剩下3个，汶莱、包括辽国，还有包括缅甸，其他国家全部都倒向美国，都倒向美国。所以告诉你什么？告诉你现在整个东南亚国家，因为美日印澳这些相关的作为下去之后，完全整个情势大逆转。那你说？身为这个东协国家中间的新加坡，你会怎么决定？所以等到盟友都慢慢倒向美国那一边的时候，新加坡也没得选，最后也被迫。当李小龙最后表态的时候，那就是最后所有人都定调了。我们刚才讲到，除了韩国跟新加坡之外，现在还有一个国家也非常重要，现在就是变成是东协的样板，这个国家叫做越南。现在呢，所有美日印澳所有的好处全部灌给越南，你知道灌到什么程度吗？你过去呢，因为你的领海的问题，你跟中国有这个所谓冲突，你不敢开油井，对不对 ？OK， 我们现在。日本的公司，日本的国家公司来了，日本的这个包括说他们的出光株式会社已经来这边要开采。另外一个，日本跟越南跟印度也来开采，所以现在讲越南跟印度跟日本摆明了就在那边开采石油，在你们有声称中国声称有争议的领域里面，我就这样做。所以告诉你什么？他们现在站在越南的身后啊。所以如果越南呢越强硬，如果越南越强硬，而且经济真的获得成就的时候，你觉得其他东协国家会怎么抉择嘛？好，董事长，你常常讲美国是狠角色，没有那种感觉。当时我就非常好奇是，韩国一直在刀切豆腐两面光。你的三星，你明明讲华为说你有干净网络，你不要用华为，韩国一直不表态，一直讲说你要跟中国保持关系、保持距离，韩国也不表态，可是美国都不讲话哦。可是到最近。美国透过四方联盟展现我的实力了以后，韩国要靠过来了。韩国靠过来以后，没有想到美国这么狠，一下子打到要害。我要强化我的萨德，从现在固定变成移动。现在我只有萨德，我还要跟我的爱国者飞弹做一个结合。夸张的是，不做爱国者飞弹是文在寅的政策，我就要你文在寅把你的话给吞回去。好像我请问你一个道理了，现在为什么突然间李显龙在这个时间点接受 BBC 专访？对，为什么？奇怪，早不讲晚不讲，这时候讲，而且他强调一个他不选边，不选边，不选边的定义是怎么讲？什么叫不选边？现在我请问你，美军航空母舰可不可以停靠新加坡港？可以，可以啊。飞机可不可以停？可以，可以啊。那选边是什么意思？不知道嘛，对不对？选边谁定义嘛？
对不对？所以他这个突然间讲不选边这个议题啊，我认为哈，那个就是要准备往调整方向了嘛。准备选边，谈这个干什么呢？莫名其妙嘛，对不对？这个不选边的风声，他在带风向嘛。所以说现在在美日印澳四方同盟跟中国之间没有不选边的自由了。突然间不是，我先讲定义怎么下，好不好？对不对？然后第二个问题是，突然间南韩的什么他的什么文在寅的幕僚在什么国会山选投稿，然后马上你看朝鲜日报通通跟进，这是干什么？这是叫什么？这是三步吗？这是三步政策吗？不是，三步定义怎么讲呢？我追加这个萨德飞弹需要让你知道吗？我的科技的更新需要让你知道吗？我要通知你中共说，哎，我现在萨德要开始了啊，我现在要开始跟他开始增加什么？不会跟你讲嘛。所以你说我就算做了，你也不知道，但我不做，我敲锣打鼓让你知道。中国人要面子嘛，我给你面子，我不选边啊，不选边了，然后下面通通开始造啊，这个一卡拢造了，刚才我选举啊，我听这保洁选你，我听你啊，我调啊卡，黄世聪已经晚上去跟他妈的对方去开会了嘛，这国际政治更现实嘛，世聪讲的很对嘛，他怎么可能不选边呢？哎，他这个大饼呢那么大，他都很现实，他不是说我怕美国啊，是想要去吃这块大饼。大家希望两边吃，对不对？两边吃现在尴尬，有这种扒嘛，扒那怎么办呢？那还是要吃，所以为了国家的生存，他必须要放弃这个选边的问题了嘛。那可是他要做一个烟幕弹，他做个宣传，然后开始慢慢卡带外油，大家都造啊嘛。对不对？那这个问题很简单了，就是这个厉害在哪里？就是拜登厉害嘛。拜登厉害这样一搞下来的结果，那这个他后面还4兆美金呢。他4兆美金的投资下去的话，这个挡不住了。我们来曾讲哦，2008年中国不是4兆人民币就已经让它变成了世界复兴的火车头，让它的国力大幅增加。你是4兆人民币，现在人家是4兆美金。那我现在请问你，这个时间点你不觉得很奇妙吗？刚好是两会开完呢。对，两会开完了，李克强怎么宣布的？他说6%的 GDP， 对不对？以上，然后马上要讲一堆他内部的一些的问题等等，他都有讲出来啊。为什么在这个时间点？因为在后疫情时代是什么东西？后疫情时代不是光是要复原，还要扩充嘛？对，经济要冲上去嘛。结果现在只有一个国家在带着火车头，当火车头冲嘛。美国在冲啊，中国不敢冲，我怎么办？我新加坡是小国要生存啊，我一定要拴几个。会好康的嘛，所以这个两相比较的情况下，全部在最近的时间开始输赢了嘛，都在两会之后，然后跨着这个四方会议之后，对，然后他开始讲他更恶劣，他开始2+2的会议先到了日本，到了韩国先访问，然后18号在阿拉斯加跟杨洁篪的会议，杨洁篪那个会什么结果？我上次有分析过嘛，它有3个可能性。第一个有没有共同声明嘛？第二个共同声明内容是一般内容。第3个是说欢迎习近平访美。我今天答案就告诉你了嘛，极可能就变成说没有共同声明嘛。啊，这块你打拍康呀，你每一招都见识我的要害我怎么开会嘛？你到韩国去一定是有做秘密承诺啊。韩国人这个风声就是告诉你说，跟来，他想要去上车，然后不好意思自己讲。文在寅这个韩国人最现实了，韩国人务实的不得了。韩国跟台湾断交的时候半1分钟就决定了，他半夜跑掉，根本不跟你啰里吧嗦的了，他早已经要跑了嘛，就是要准备溜了，他才故意放消息，然后讲完之后他也不跟你讲，他就把你卖了嘛。那老高丽棒子的特性就是如此，这是不好讲的，先卖再说，本来就是嘛，先卖再说，他务实，他小国，他是这个中型国家，他不跟你这样搞不行嘛。好了，那这种情况之下，所以18号的会议的结果，我们到今天已经可以预料了嘛。这个预料结果是什么样的结果？一定不会任何结果。但是有没有可能？还有你要看到另外一个地区更恶劣的，这叫欧盟嘛。欧盟最近开会要干什么东西？德国最近开会要主张什么？香港事情你要给我开始办嘛？谴责香港，谴责人权问题嘛。开始醒过来了。香港他通通来了吧？全部军舰也来了。所以再照这样搞下去的话，爱国者治港能不能成功？你看到没有？因为连我们的马英九都讲了嘛，1国2制毁了嘛，就1国2制结束了嘛。那所以香港也会有变数哦，不是那么简单的哦。新加坡这个表态的情况之下，表示他其中有获得极大利益的，要有谈判空间嘛。所以整个的风气就在两会之后，就在这个四方会谈之后，这同时开始一个
天地旋转的一个大变化。而这个变化，我们看18号，我现在预测18号的会议绝对不会有一个让中国大陆的外交官满意的结果。对，我们讲全世界最会玩这种现实外交的就是欧盟，所以才有丘吉尔那个没有永远的敌人，没有永远的朋友，只有永远的利益。对欧盟来讲都是这样。就现在怪的是，欧盟一直是卡关状况为球探，一直没有想要介入。可是当四方联盟开始形成，当四方联盟的首长开始会谈以后，德国、法国、意大利这些国家一个一个都跑来了。对，就是我们上一次讲过，香港问题的确是让欧盟对中国非常讨厌哦，因为英国的外相现在自己又跳出来，在讲第3遍了。对，为什么？因为人大的时候，这两会的时候，中国又改变了所谓的香港的选举制度，这件事情英国非常受不了，所以他说你又是违反所谓的中英联合声明。事实上，我之前有遇过一个美国外交官，他曾经跟我讲过一件事情啊，他就摇摇头说，奇怪，中国自己签的中英联合声明，自己都丢到垃圾桶，我不晓得中国到底要什么东西哦。所以现在中国就是为什么？你现在发现到一个问题，中国是拔剑四顾心茫茫啊，脸茫茫心茫茫啊，为什么？他自己完全没有朋友，为什么？自己搞砸了自己嘛。自己本来在国际社会的地位应该是这样子，结果呢，到处得罪了。然后你看到这一次苏立文他在记者会讲得非常清楚，虽然说什么这个四方会谈没有说针对中国而来，但是你知道苏立文讲什么吗？苏立文讲说在东海搞钓鱼台，在这个中印边界搞印度，然后你在这个所谓的台海搞台湾，讲得非常清楚，这个东西就是说你中国，对，就是你中国。所以呢，为什么就是说你中国不守规矩、不守国际法？拜登就讲了啊，就是要叫中国去守规矩、守国际法嘛。所以你这个情况之下，用疫苗的东西，然后接下来再结合所谓的气候变迁，再结合所谓的关键技术，这个就是形成对中国的一个包围网。那现在欧洲进来了，你看欧盟现在自己公布了一个四个所谓的疫苗啊，基本上才是所谓的欧洲通行的护照。也就是说，你打过这个 AZ 的，或是打过辉瑞的，或者打这个所谓的嬌生的，还有另外就是所谓的这个莫德纳的疫苗的这些东西呢，你才能够游走欧洲。结果你在你不是拿了一个防疫苗就可以，疫苗护照就可以了，你的疫苗护照的疫苗要我认可才行。对，结果现在塞尔维亚总统跳出来啊，他说他打的是中国科兴疫苗，现在哪里都不能去了，他要去那个布鲁塞尔。中国疫苗不能出去。对，所以你这没用。打中国科兴疫苗没有用，因为你在欧洲里面是不被承认的，所以你就不把它游走。所以现在中国大量把疫苗送到欧洲去没有用嘛，这些国家打了也不能到处游走，打了也不能出门，反倒是害到欧洲国家。所以欧盟基本上他不会去改变这个政策，因为什么？因为你中国早就得罪你欧盟了，那你的有效性也有问题。所以你看拜登又出手，又用疫苗的方式，然后叫印度变成一个嬌生的这个疫苗的最大生产工厂，日本、美国就给你钱，然后澳洲呢这就提供所谓的留这个所谓的配送的服务啊，送到东南亚国家，送到太平洋岛国，那这些由澳洲来处理，那全部都是由西方国家出钱。那印度来讲的话，它又可以得到技术，印度又可以最大的这个所谓的疫苗代工厂，然后又可以跟中国来匹敌，所以整个来讲的话啊，这个说。有节奏的，拜登政府是有节奏在推动所谓的四方同盟、四方这个 Quad 系统。那这些国家各自分工，各自站好位置。那接下来就是面对的这个围堵中国的。而且可怕的是，这个四方联盟是从这个4个国家开始这个结构往上站。刚刚讲到的4个国家在科技上、在外交上、军事上，甚至疫苗上，我有分工，我可以彼此得利。印度就得到很大利益，澳洲也得到很大的利益，美国也得到很大利益，它是互补的。这个时刻，你就发现东协也得利，因为我的疫苗要给谁？我的疫苗要给东协，而且这个疫苗给东协，你到底给多少钱？那个是一个很大的问号。而且东协给了到美国的这个生产又增加了，如果我看到你加入四方联盟，我看到你东协都有好处的时候，这个对其他国家来讲，那就是一个很大的诱因了。对，最简单的例子，如果印度生产出了嬌生疫苗，交给东南亚国家之后，打了嬌生疫苗之后的东南亚国家的人民以及官员都可以到欧洲去，都可以到美国去。但是你打了中国疫苗，你不能到欧洲去。这个事情会变成什么样子？所有人全部都倒上美国这个地方来啊！所以没有人要打中国疫苗啊，光是用一个疫苗作为筹码，然后就可以变成一个杠杆，然后搬起中国。我觉得拜登政府真的是非常残忍。好，所以正好刚才讲到的韩国。没有想到千算万算赔了夫人又折兵啊！没有错，我们回顾过去文在寅跟日本的，尤其是对日本，尤其是慰安妇议题
根本就是文在寅的政治提款机，他非常非常强硬对付美国跟日本，就没想到文在寅真的踢到铁板了。现在文在寅的支持度，不管是个人还是政党，都只剩3成多啊！文在寅现在最新的哦，他20届总统选举哦。政党支持度只有34%，就是说你愿意让现在执政党继续执政，只有34%。然后呢，在野党将第三势力两个加起来是53%左右啊。对啊，肯定他的只有35%，否定他有61%。没有错，这个哦是个人，我刚刚讲的是政党嘛，个人很惨。个人的正面评价只有35.1，否定评价是61.2，所以你看他这样挂了吗？所以他挂了。现在文在寅是个人跟其所在的政党都只有3成左右的支持度，所以文在寅的政党在明年的大选几乎注定了要失败嘛，对不对？为什么？很简单，现在日美是形容哦，文在寅现在叫做四面楚歌。第一个是日本的慰安妇的问题。北韩、南北海象问题完全没有改善。美国呢？美国现在是对于南韩是完全不信任。然后呢，南韩自己内部还有什么房价过高啊、官员贪腐的问题。所以文在寅现在完全四面楚歌。所以你看文在寅现在他一开始对日本、对美国递出了橄榄枝，你知道他身段犯的有多低吗？他发现不对了，他发现不对劲了。3月1号是整个南韩的对日独立纪念日哦，你知道吗？2018年3月1号，文在寅在演讲的时候，他们把日本骂成什么东西？他叫日本叫战争犯，他叫日本说你犯下战争罪。3月1号，他说日本政府作为一个2战的战争犯，因为在2017年10月的时候，他已经跟中国表明了不加入韩美日的军事联盟。韩美日我不能得罪美国，当然得罪日本啊，没有错。而且你看哦，2018年3月1号，他直接说日本政府作为一个2战的战争犯，没资格说慰安妇的议题已经解决。日本是对人类犯下战争罪。2018年3月1号，他讲这种事哦，就你知道今年的3月1号刚刚过完，他说啊，我已经做好准备跟日本对话了。南韩与他不是战争犯吗？然后呢，南韩与日本共同合作，让东京奥运成功举办。两边也差太多了。东京奥运的这个差非常非常多。然后呢，慰安妇议题，你要知道，慰安妇议题一直都是文在寅的提款机，对不对？文在寅提款慰安妇提款到什么程度？2017年11月7号，川普去南韩晚宴哦，文在寅多故意。特别邀了一个慰安妇一起来吃饭，他就是要凸显慰安妇的议题，对不对？结果呢，今年的1月8号，南韩中央的地方法院刚刚判日本败诉要赔12亿，结果呢败诉完之后，文在寅的新年谈话1月11号，刚刚判完后，文在寅新年谈话照说应该要谈慰安妇，对不对？只字未提，他只说会跟日本共同面向未来发展一起努力。所以你想看文在寅两边差别差多少？一个是2战，一个是慰安妇，完全天差地别。然后呢，面对美国，现在文在寅态度完全不一样。你要知道，去年10月8号，庞贝奥还去日本，对不对？庞贝奥去日本的时候还视讯嘛，美日印澳4方外长视讯会谈，对不对？他那时候还邀文在寅参加，文在寅说什么我不参加，然后呢，我军费1毛都不会付。文在寅他说是那时候。强硬到这个程度哦，结果呢，现在军费刚刚新闻嘛，涨14%，多给美军300亿台币，所以你想想看，整件事情差别到底有多大？然后呢，刚刚投诉也是这样子啊，你知道那投诉有多有趣？投诉哦，它里面竟然有个细节被我注意到，投在国会山庄那个投诉，对，他的幕僚投到国会山庄报这个投诉，里面竟然说啊，这个呢就。因为之前川普的政策哦，这个我们文在寅不参加，因为他不想跟川普干。可是呢，拜登找志同道合国家合作，但对中国立场，他们的立场是一致的、明明就一致。他说，跟拜登找志同道合国家合作，比较符合文在寅政府的政策。明明都是美日印号，明明敌人都是中国，结果他竟然把甩锅到川普身上，找下台阶。对，找下台阶。他说他不想跟川普干，那现在拜登他可以跟拜登干，所以你看文在寅状况。所以选择比努力更重要。文在寅或者南韩当初选错了边，现在再怎么努力都很难弥补。所以董事长，我看这个就想到什么？真的是胳膊弯不过大腿。当整个局，现在这个局势真的这么明显吧？这个4方同盟结合起来，真的这么可怕吗？你现在想不换旗都来不及了吗？所以我刚刚我完全跟郑浩没有默契的，你也知道嘛哈，我就判断说韩国人一定跑的嘛，不可能不跑嘛，怎么可能？代志做啊，用尾部抓，开玩笑，民众稀了了。他为什么要卖报纸？你知道吗？他为了投诉，代表他的管道都没了。
代表我要私底下跟你讲话，你不理我了；我要跟你沟通，不理我了，我只好干嘛？我只好登报纸了。对嘛？所以这就是韩国人的作风了。那你说，那这个情况之下，你认为中国大陆北京当局会放过他吗？不会，不会嘛。所以你看得很简单嘛，朝鲜半岛风云再起，会吧？当然，北韩一定跟你搞嘛，非但不吃还有鬼嘞。他先看看你萨德灵不灵，我告诉你，他先给你搞2个飞弹。难怪金正恩到现在不接拜登电话。当然，所以北韩也选边了嘛，北韩选边了，北韩选老习的嘛，对不对？你妈，我不跟你拜登啰嗦，他也知道嘛。所以这个朝鲜半岛，我刚刚讲了嘛，风云再起，不见得到战火。因为李显龙讲了一句很重要的话，说中美双方都因为各自内部的原因，不得不要走强硬路线。因为拜登本身基础不牢嘛，他需要收买，他需要能够收拢所谓的川普路线的这些支持者。可是习近平为了要换届，也不得不强硬。所以他说，可是不认为会有军事的作为。不会有摩擦，不会有军事作为。可是南韩跟北韩真的不一样哦。我觉得李显龙讲的太过于快乐了，因为如果金正恩没有饭吃，怎么干？对，干了一定跟你干的嘛。而且你认为北京会放过南韩吗？不会，不可能嘛。绝对后面给叫小弟上，他妈的！我如果放过南韩。我在亚洲就无立足之地，我们就混了嘛。我内政会出问题啊，我怎么换届啊？你知道我换届的时候给我绕跑，把我卖了。而且本来你不要忘记，这个现在是什么时间点？现在是本来是安排习近平访韩呢。对哈，现在有可能吗？没了，当然没有了嘛，没得谈，没再谈这事了。那我问你，那你是习近平怎么办？那不叫小弟就开了嘛？飞弹我跟你讲，朝鲜半岛风云再起，叫小弟开枪。当然小弟开枪啊，他不能自己干。那金正恩就是你就拿钱买单，跟这个印度一样嘛。飞弹1颗多少钱嘛？当然飞弹1颗射完的，人民币人民币买单嘛。所以这个问题复杂，不是那么简单的一件事。对吧？我们看新加坡的智库，每年他都要做一次，你在美中大战的时候，你到底要站在哪边？看吧，在2020年的时候，只有3个国家倒向美国，有7个国家倒向中国。到了2021年，美国已经变7个，中国只剩下3个哦。那中国哪3个？我们刚才讲了，你汶莱、辽国还有缅甸，但你说缅甸也快翻了，缅甸真的也快翻了。因为有时候看到的时候，就最意外的是，怎么没有金边，没有柬埔寨？柬埔寨不是很铁杆吗？对，柬埔寨没有那么支持啊，所以柬埔寨早就翻了。我不晓得韩森政权在干嘛，在想什么？因为柬埔寨是很有指标的，好，可是很现实，就调查出来，居然连柬埔寨都跑到亲美那边去了。对，这样缅甸最近就复杂了，因为缅甸为什么会比较支持在中国那边？中国光是纺织业在那边投资就提供他40万个工作机会哦。可是昨天被砸了，昨天被放火了，你知道？纺织业被放火了，因为很多这个高劳动力的产业就是纺织嘛，缅甸便宜啊，所以他们很早就去了，40万个工作机会，你想想看有多少衣服曾经是在那边生产的，40万个，那道理你应该对中国人很有好感啊，所以他反映出来心中应该是对的啊。可是昨天烧了缅甸的纺织厂，全部是中资纺织厂，有一家台资纺织厂在里面，我们台湾人、中国人看也分不清楚，一起抢，也倒霉。就告诉你，因为军政府，因为这个政变，缅甸情势会是不稳。如果你想象一件事情，整个环都在中国周边里面，缅甸如果不亲中的话，你从越南开始算一圈，没几个国家他现在只剩辽国了，你知道吗？辽国跟他没有汶莱在海外，辽国不重要，辽国一点都不重要。然后包括俄国，我跟你讲，俄国对中国永远留一手。为什么？俄国也留一手，因为我跟你讲说，因为中国只要买俄国的东西，全部把你 copy 掉。他永远买50台，他自己想办法做500台。难怪中国这一次要买乌克兰的一个这个引擎制造厂，据说有2个国家，一个是美国在后面搞的乌克兰把它变成国营了，你不能卖给中国。另外一个是俄罗斯，其实是表示欢迎的。俄罗斯那么讲不反对，为什么？当这家公司引擎公司你没有买到的时候啊，当Motor这个西奇这家公司你没有买到的时候，中国的引擎你永远没办法完全靠自制了。太行引擎没那么厉害了，你最后还是要回过头来怎么样跟我们俄罗斯买。
每一个国家，你就是说，今天这个世界非常有趣哦。你用中国为圆心，中国最大，绕一圈看，它跟周边国家的问题都很麻烦，就好像说你在看缅甸、看越南这些国家一样。其实这边最有趣的一件事情，不只是缅甸，不只是说这个四方联盟，你知道今天还有一件事情也是跟中国有关。那个布林肯在跟巴拉圭总统通电话的时候，特别讲要支持台湾，要维持跟台湾的合作。你没事不会讲这个，是只有一件事情，就是巴拉圭有状况，他一直想倒过去，中国一直想弄他，把巴拉圭弄过去，其实弄很久了，就跟盖亚那一样，对，用什么疫苗？我可以给你很便宜的疫苗，我可以捐你疫苗，但是有个条件，附带条件，台湾就是因为这样子，所以你看到布林肯打电话，为什么巴拉圭要把它稳住啊？所以拉回来再看，以中国为圆心，你看他周边所有的国家，他没有几个朋友，那所有人都在算计他。难怪刚刚讲拔剑四顾心茫然，每一个要跟他当朋友的人，事实上都在算计他。每一个人都在当你的敌人，我也可以算计你；当你的朋友，当你的敌人，我都可以赚到。这里面后面一只手还是老美，所以老美还是厉害。